学做的相关的一些作品哦，然后里面当然就是说我刚刚提到的哦，有关就是视觉化的部分，比如说当然如果你假设你今天用以是有 VBA 哦，要画出一个图，比如说了解像那个电影的统计状况，那当然从网络上可以爬资料，那最后呢，如果你想要知道的话，你会发现画个图很明显的可以知道，在台湾好像最多的票房最高的还是以美国跟日本的那个电影为主了哈 ，OK， 那其他像有同学对于那个通膨比较有兴趣，哦，所以他就做了一个这个资料，但这个资料是2010年3月，好像还在零点六哎，最高好像0.8，不过哦，我在想今年应该会超过2%，甚至3%以上，就是那个就是物价指数部分哈，那你们如果有兴趣的话。其实是可以到那个，行政院的主计处哦。其实这些资料网络上都查得到。你可以第一个要先找到那个资料来源，第二个的话就是把资料抓下来，第三个就是做一些统计分析。那最好是画个图，马上就一目了然哦。所以后面的话，我会先给各位一个方向，比如说哪些地方可以找到什么样的资料，那我们可以哦，透过资料可以做练习，那这些资料的话呢，其实以现阶段来看哦，政府的开放资料其实就有相当多的资料量，之前我看到大概有5-6万笔资料哦，而且各单位其实都有释出一些资料，那现在应该会更多，它的资料格式哦，最多就刚刚讲的那三种 ，CSV， 然后 XML， JSON 哦。那些其实都可以拿来练习，OK， 后面我会举一些实际上的案例哦。那还有油价啦，这个大家也关心，所以如果你把那个中油的资料下载，然后怎么样可以快速绘制一个折线图出来？好，那这个是也是学生练习的作业啦，他对那个可能油价很关心啦，其他还有像前一阵子地震很频繁，所以他也去找了有关历年来那个地震数量。地震的一些数量哦，然后统计一下，发现大概一年大概最多大概就是6次，哦啊这个他不知道有没有，地震的那个等级的哈、哦，是六次是指的是大地震嘛 ？OK 哦，是不是说超过5级以上有6次？应该没那么多了哦，我是没有在看他的细部的，啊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不妨也可以找。还有像什么捷运公司的运量 ，OK， 像前一阵子应该是整个摔下来，不过现在应该又反弹回来了，哦，诸如此类的。然后人数啦，它其实资料有提供像载客人数，还有像那个收入部分。啊，当然除了说那个台北捷运之外，哦，其实应该像什么台铁也有，哦，然后还有像高铁其实也有，这些资料如果你们取得，其实也可以绘制一个图。大概就知道说，他们营业的成效如何啦，就一目了然 ，OK， 好，然后其他还有像那个确诊数啦，那个是之前同学有兴趣的，还有像20年的国民所得 GDP 的统计分析哈，诸如此类的这些，大概类似像这大概知道一下了啊，同学比较有兴趣的像什么，还有 Ubike， 像台北市到底哪一个站借的，所以这个网络上也查得到。哪一个站的那个借的这个最多哈 ，Ubike 的，好看起来好像最多就是类似像芝山站，哎，有没有？还有像公馆呐、圆山，这个应该不意外了啊。公馆那边学生多了，那芝山站为什么多？可能是因为比较郊区哦，所以很多人就是用 Ubike 来做通勤啊。也许因为现在房价很高，那房价其实是跟距离捷运站的距离应该。它的价格应该是成正比的，有没有？所以他可能买远一点，那没关系，你为了说省一些钱，比如说你就多个几公里就省了几百万，哎，那要我好好没关系，那所以我下班之后，那我就骑个 Ubike，哦，然后就是说，哎，可以用时间换取金钱，少花一些，不然的话其实贷款很贵嘛，对你光要多个几百万。每个月可能就要多个几千块，哦，当然相对的会
比较，所以其实很多数据哦，那要怎么样可以快速的把它变成一个图像化？这件事情的话，恐怕各位要去思索一下，还有哪一种的形态的资料比较适合哪一种图形？有没有？当然比较常见的是折线图，像直条图，有没有？还有像这个圆形图，或者叫圆饼图，那甚至还有什么雷达图啦，甚至还有像其他各式各样的图形。那如果有时间的话，你们不妨哦，可以找一些相关书籍了解一下，然后将来针对不同的资料属性，给它一个比较适合的一个图形，让它显示出来。哇，那你这个简报马上看就觉得哎很棒哎，对不对哈？不然你说你一下子给人家大量的数据，说真的，人家一看昏倒，对哈？你可以给我一个简单的图就好了。尤其是老板啊，你给老板你做简报的时候，老板最想看到就越简单越好，哦，你千万不要把它当什么都懂，你最好把它当什么都不懂，然后呢越清楚简单明了他就越喜欢。 OK， 那当然最适合就是需要用什么数据图像化这一个部分，那只是说，哦，你要怎么样哦，可以第一个，哦，用适合的图啦，哦，第二个的话呢，要怎么样可以产生这个图的工具？那当然以目前来看呢，啊，还是用 Excel 最简单。好，哦，为什么 ？Excel 应该大家都用过插入图形吧，然后选一个有没有，然后再给资料，图就画出来了嘛，对不对？但是如果你今天用 Power B 啊，不是用 Power BI 也可以，或者你用 Python 啊 ，Python 的话就是全部都写程式，完全不能用滑鼠键盘完成。那当然难度就绝对非常的高 ，OK 哦，所以呢，我们后面会教各位，就是说如何产生图的动作之外，也可以把它变成聚集，也可以把它变 VBA， 也就是说呢，你如果想要按部就班啊，其实坦白这就是图法炼钢。那如果你有大量图要绘制的话，那你可以写成程式，可是要怎么样可以把这个绘图哈，哦，变成程式，让它自动帮你画出来。那我后面会跟各位做说明，哦，不过有点难度是真的，因为里面还是一样，先需要画一个，然后再画一排，然后再画很多个，对哦 ，OK。如果你可以哎循序的，那就可以把这些套用一下。也就是说以后哈，哦，你想要把很多图画在一个 Excel 的工作表里面，就不是什么太大问题 ，OK 啊，其实这样画很多图在一个表格里面哦，其实就类似像有一个软体叫 Power BI 啦 ，Power BI 其实就类似像画很多图，有没有啊？那个图的概念它有一个专有名字叫 Dashboard 就是白话意思仪表板，啊，那个仪表板白话意思就跟开车一样嘛，有没有？你开车上面一定会有一个仪表板，有没有？告诉你说你现在车子的时速、转速。什么水温啊，有没有相关数据？对，那如果假如你现在没有仪表板，你当然开起来，你一定会觉得哇，到底这车会不会开一开爆，开一开水温过高之类的，哦 ，OK， 或者速度太快，就跟公司的治理一样嘛。如果假设哦，所以老板最喜欢哦，可以把所有公司所有东西都 dashboard， 有没有？他马上哦，我要什么的 dashboard， 你帮我把它变出来。对，如果你可以马上帮他变出来，他一定哇，对你应该是，对，爱不释手了，哦。但是问题你要怎么样可以把这个东西做出来？当然我刚刚有提到，你可以用比较图法炼钢的方法，然后再来就进化，你可以再把它变成程式，哦，然后可以做几个之后的话，可以再做更多个。这后续我会再跟各位做说明，哦 ，OK。那其实 UPI 真的是好东西哦，尤其像今天天气这么好，对哦，啊，不，所以像今天我下午是在这个师大上课，哦，然后下课的时候我想说，因为理论上应该搭个捷运过来啊，哦，因为天气太好，我想说，哎，骑个 UPI 过来看看好了，哦，所以我就真的骑过来，哦，感觉哇，哦，好，很蛮好的，尤其像现在好像。人行道各方面哈，其实我觉得对自行车好像越来越友善了，尤其像信义路那一段，其实还蛮好的哈。好，那
其他还有像人口密度啦，这个其实也是那个开放资料里面可以找得到的哦。那其实像人口密度这个，其实很多资料大家可能比较关心的哈，就是说，其实像跟房地产，我觉得有点关系耶，因为像房地产那个地方会涨价哈，跟它人口有没有成长，好像有正相关的，有没有？如果那个地方一直跌价，房地产应该不太可能会有涨价的空间，哦，因为最近刚好有学生也常常找我去看什么预售屋之类的，哦，然后我刚开始不知道什么叫什么 A7 A8 A9 A17 A，就他就我去看，哎，发现哇，里面原来好多这个水还蛮深的，有没有？OK，好，后来发现哎，其实跟人口有点关系耶。因为像台湾人口成长，就是移入比移出还多的哈、哦，大概就几个县市，有没有？然后还有几个区，最近最多移入的，你们可以看一下。哦，我记得好像林口有排在里面。哦，OK，所以呢，这个其实也有点正一下。如果你假设将来要做一些投资理财或者是买房子的话啦，这个其实也得做一点功课哦，说不定其实也是有点帮助的。OK，好，还有像这个发票中奖，这个他排这个，其实也这学生做的啦，他想要知道说到底统一发票哪个地方中奖的最多，数量最多，台北市应该也不意外了哈。然后结婚的人数啦，等等的，这个同学也蛮有兴趣的。OK，好、哦，好，那其他的话就是说呢，这些资料到底在哪边？其实我建议各位可以记一个关键字啊，这关键字也蛮，应该，我随便找一个。OK，好、哦，其实你这边可以打一个关键叫开放资料啦，其实就是开放资料，就会找到所有的。那后面我们要练习的话，基本上哈。哦或者你用手机打也可以啦，手机的话或者你直接用讲的也可以啊，打那个开放资料。开放啊，OK，好，开放资料，那第一个就是政府的开放平台。所以，我刚刚讲的这些东西啊，其实都是学生从那个开放平台里面找的。那这个开放平台，恐怕各位要大概注意几件事情啊。第一个就是你有兴趣的关键字，你可以打在这里啊。比如说你对于什么，什么，像刚刚讲那个什么治安好了，比如说到底台北市的这个治安到底好不好？柯 B 执政这8年哈，到底是变好还是变不好？哎，那这里的话哦，其实就可以找到那个窃盗，有没有？所以你这边可以打一个关键叫窃盗，好了，哎，有没有？比如说我想知道哦，到底台北市的治安好不好？那我就找一个比较跟一般民生有关系的，就是哎，有没有招小偷这件事情？哦，那我打个窃盗，那你可以看到哦，这边的话就会找到，哎，第几个？这边有没有看到第？一二三四，第五个的话就台，或者你打台北市空一格窃盗也可以，那它会出现哦，台北市的汽车窃盗、自行车窃盗，那可能跟一般民生比较有关系，应该是什么？住宅窃盗，哦，那你可以抓这个资料，那这个资料实际上哦，就是它会提供给我们比较完整。那接下来可能要注意几件事情哦，第一个哦。你可能要知道，就是说，这个资料到底是什么格式？这个好像，哦，你可以看到它右边这边有一个叫 CSV，意思是说，我只提供给你这个哦，CSV 的格式哦，好，那接下来哈，我点击它，OK，哦，你可以看到哦，它提供给你的第二个你要观察的相关的讯息哦，就是说，哎，它这个资料哈，是一个 CSV 档案。然后这个档案其实 CSV 的好处就是说，它可以直接呢利用 Excel 就可以打开了，所以它跟 Excel 之间的关联性还蛮高的。OK，所以为什么大家喜欢用 CSV 啊？主要原因是因为真的还蛮通用的哦。
可是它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哦，它的编码方式哦，有可能会打开之后是乱码，但是如果你打开之后变乱码的话，那该怎么解决？这个等一下我们来看。首先第一个哦，各位可以看到哦，它的格式是 CSV。第二的话，它这个资料是从104年的1月份到112年的1月份的资料，哎，等于是说，其实好像印象中就刚好是柯P上任4年加4年，刚好8年嘛，所以理论上这个资料哈，就等于是这个柯P的成绩单。好，那假如说哈，我想知道到底，柯P执政这八年哈，治安是变好还是变不好？哦 ，OK， 那当然最简单的方式，就我刚刚讲的，请你画一个图告诉我。哎，那我要怎么画图？所以哦，接下来就是说，我需要怎么哈，把资料取得，当然取得方式有所谓图法炼钢的，也有所谓的用程式用 Excel 抓啦啊。不过我们练习，也许先用图法炼钢方法，后面我再教各位哈，怎么样用程式抓哦。那如果你要把它抓下来，很简单，这边有个 CSV， 可以把它点下去，它就下载了。OK 啊，因为你们有些用手机，不过大家知道一下，回去可以练习看看。好，好，那点击之后的话，你可以看到下方哈，它就会出现有一个这个档案哈，我把它在资料夹中显示好了哈。OK， 就这个。可是各位注意一下哦，其实它这个资料啊，这个下载之后哦，它的格式是 CSV， 然后它这边有提到它是用 UTF-8， 哎，特别注意哦，如果你用 UTF-8 这一个编码方式的话，如果用 Excel 开，可能会变成乱码。OK， 可能哦。不过啦齁，台北市政府这个也有点怪怪的，他明明上面写 UTF8， 但是齁他打开之后其实却不是 UTF， 因为之前有发生过，不过我们打开看看，如果打开之后乱码的话呢， OK 看一下，诶，他没有乱码，那显然齁他其实不是用这个 UTF8， 但是他却写 UTF8 有点怪怪。那以后如果说假如齁你们遇到打开之后变成乱码的话，那该怎么解决哦？这个我想大概有几个地方可能先跟各位讲一下。如果将来你打开之后呢，它是乱码的话，那你有几个方法可以解决这个资料下载之后乱码的问题啊。第一个方法啦，我先讲第一个方法就是说，你可以怎么样按滑鼠右键，然后呢你可以用什么开启档案的时候哦，你可以用一个简单的工具叫做记事本。哎，你会发现，哎，记事本应该大家都用过了哦。可是你想说，记事本不是很阳春的东西吗？它可以帮我解决乱码的问题吗？哎，刚好，它最厉害的地方，刚好就是可以解决编码方式。那怎么做？一，用记事本开。OK， 打开之后的话，哦，接下来呢，你找到档案里面另存新档，另存为。哦，然后呢，各位可以看到，哦，其实为什么会有乱码的问题哦？主要的原因应该出在这里，就是它这边哈，如果编码方式哈，如果假如说出现的是 UTF8 的话，那就乱码。OK， 不过哦，你会发现其实它上面写的是 UTF8， 可是它却不是 UTF8， 这个是不是有构成公务员那个这个什么诈欺的嫌疑吗 ？OK。啊，这明明这有错误啦 ，OK， 我觉得他不应该上面档名就是给一个 UTF8， 可是他实际上不是，所以理论上应该是这样，如果你把它改 UTF8 存档，哦，然后把它覆盖哦，如果这样重新再开启啦，如果理论上应该是这样哦，打开之后呢，它就变乱码了，所以以后啦，哦，当然我不是说这个档案，如果你们下载别的档案的时候，发生看到的结果是乱码的状况的话，那怎么解决呢？哎，很简单，这个时候呢，你可以用什么？我刚刚讲的记事本，啊，如果你要解决哦，啊，理论上这个 OK 啦，因为它其实是因为它里面这个，你看它没有存 UTF， 很简单，按右键，
如果你要把它这个乱码的问题哈解决的话，有两个方法。第一个方法就是右键开启档案，找到那个记事本。OK，好的方法，好，打开来哦。打开来之后的话呢，再利用档案里面的另存为，请各位注意一下哦，看到如果编码方式哦，假如 UTF-8 的话，请你把它改成叫 ANSI。OK 哈，所以哦，如果你要用 Excel 来开，不要是乱码的话，请你把它改成 ANSI 这个编码方式，然后呢，按下储存，然后是，这样就 OK 了。好，把它关起来，我再把它重开，你会发现哦，刚刚的乱码问题哦就不存在了。OK 好，那其实你说老师，那为什么就是？不就是刚好假设，乱码主要是发生就是说哈，如果你今天用微软的产品啊，它就是跟人家不一样，也就是所有软体公司里面哈，其实就是微软跟人家不一样，其他公司基本上都用 UTF-8，只有微软，它就是不要用 UTF-8，哦，你想说那为什么微软不合群一点？其实微软它就出来说了，他说。不对啊，我市占率80%以上，你们全部加起来还不到20%，那你们这么少的人，我这么，为什么我要听你们的呢？OK 哈，应该是你们改成跟我一样才对啊。哎，其实这话也没错啦，你看 Windows 市占率现在应该还有80%吧？那 Mac 再怎么厉害，有1%吗？我不确定。OK，所以其实你说真的，微软很大，所以。应该是他说了算，但是因为其他的软体公司很多，哦，可是他市占率还没有人家一家的多，那你说这个有没有解啦？我跟各位讲，这个不可能有解决的那一天啦，因为突然间哦，微软说哦，好了，我跟你们一样好了，不可能，哦，但是其实你想说，那老师 UTF-8 跟 ANSI 怎么不一样？哦，其实最大的不一样哦，就是会有缺字问题。因为 ANSI 哈，中文字最多就16000多个字，所以以前有那个缺字，有些字打不出来的。那 UTF-8 那个 U 是 Unicode 的意思，它有6万多个中文字，所以比较没有缺字问题。所以这样看起来，哎，对，哦，UTF-8 比较进步哦。所以微软你这样子用旧的技术这样不对哦，对哦，OK，哎，没错。所以微软最近哦，它也又更新了。所以你看 Windows 现在哦，它就不用 ANSI，但是它也不用 UTF-8，它用什么？它用 UTF-16，反正它就是不要跟你一样，它就是再比你更进步一点点。OK 哈，UTF-8 是8位元的啦，它就是 UTF-16。OK，对，所以这很麻烦哈。OK。那也没办法啦，你不可能说你写信跟微软讲说，哎，你可不可以跟人家一样，这样以后从此以后再也没有乱码的问题产生，不可能的。OK，所以假设不可能，那怎么办？那你就要知道哦，原来会有这些原因哦，你就以后改就好了嘛，对不对？目前看起来就是，如果乱码，你就用记事本把它改成 ANSI，这样子事情就解决了。好，这个方法一啦，哈，如果方法二哦，如果你假设你如果不用这个方法的话，哈，你可以用不要直接开 Excel，你直方法二的话就是你先去开 Excel，Excel 在这，OK，把 Excel 先打开，开一个空白的，然后呢，利用它有个功能，你不用开启旧档，你用它里面有个功能叫做。资料里面有个叫什么汇入的功能，就是这边有个叫什么从文字斜线 CSV 这个功能，就是呢你用找这个功能去找那个档案之后把它汇进来，那它有个优点，它就会自动侦测它的语系哦，也就是它会侦测哦，原来你是用 UTF-8，那它汇进来就会是正确的，啊，不过因为这台电脑好像因为没有启动了哦。所以它这边现在好像没办法用，那你们回去，假如你家里有这个软体的话，你可以用这个方法，哦，所以两个方法，哦，至于哪个方法，我
我是比较推荐方法二啦，因为直接就 Excel， 你就不需要再用记事本来开。但是有些地方可能，你懒得去开 Excel， 你就是知道有 Excel， 有用记事本这个方法哦，也可以解决哦。所以刚刚这因为这个没办法汇入了，所以这个我就没办法 demo 哦。好，那我就把它改回来打开，这样就 OK 了。那接下来第二个部分就是说，哎，那如果我想知道哦，历年来到底从104年科比上任到他卸任哦，这个治安到底是越来越好呢，还是越来越不好呢？哦 ，OK， 那你总不可能说哦，我看看，那怎么看？我把这个栏宽先调一下，哎 ，A 到 E 栏快速点两下。哦 ，OK， 把它栏宽调一下。哎，它这个哦，这个上面有个这个错误讯息。哦，那你可以看到这几个哈、哦，这边的话呢，总共有104年，我把它Ctrl向下好了 ，Ctrl向下就知道说总共有笔数了，总共有3526减一了哈，蓝名拿去掉。那你可以看到哦，这些就所有的资料。那其实我只需要怎么样？哎，我只需要哦，把它的年的部分哦，做一个加总就可以了。哎，不是加总，叫计数，算一下，就是说从上面到下面哦，104年的有几个，105年的有几个，106年有几个，那就是会有个数字嘛，也就是说全年的窃盗案件的数量，那我就可以把它全部在算完之后就知道说整年的那个窃盗案件。可是问题哦，如果你要这样做，怎么做比较简单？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哦，还是利用枢纽分析表来做最简单。所以这里的话呢哦，假如哦，第一个我想知道几个问题，我想知道到底那个台北市的治安是越来越好呢，还是越来越不好？那这个地方有一个关键的关键字叫年。那可是问题哦，如果你需要某一个关键字，那你要去思考，就是说，哎，到底那个关键字有没有那个对应的栏位？哎，有没有年这个栏位呢？你想说，哎，老师有一个发生日期耶，但是有没有年那个栏位？没有嘛，没有怎么办？很简单，其实如果将来哦，你要做统计分析，那你很简单一个直觉啦，没有那个栏位，那你就把它产生出来就好了。所以哦，你要怎么产生？很简单嘛，在发生日期这边，把它什么插入一栏，插入一栏之后的话呢，哈，再把这个发生日期里面的前三个字有没有，把它切过来就好了，有没有1103嘛？所以你用 labs 不就 OK 了？所以插入一个栏位，然后取得前三个字，那就会有那一年的。那在后面的话呢，你再利用枢纽分析表，就可以马上帮你做统计出结果来了，每一年的数量就会很快可以产生的。OK， 好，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哎，也许可以玩玩看哦。那也许这个是第一个历年来的，好、哦。那第二个的话，如果我想知道哦几件事啦，像这边有发生地点，对不对？那这个地点里面的话，哈，哎，如果我想要知道哦，到底哈、哦。在所有的窃盗案件里面哦，到底哪一区？因为像那个台北市好像有12区的样子吧，哦，到底哪一区的治安最差？不过最差应该可以猜得出来嘛。万华那一直被污名化 ，OK。看一下就知道。对。上网去看一下。没。我意思说我们要自己做了，用自创嘛，对对对，用自创把它。其实很简单啦，一样就是先把你的哪一区哈、哦，一样就多一个栏位嘛，我刚刚讲，然后你再利用枢纽分析表，可以把它做一个计算，大概就知道了。好、哦，所以特别注意啊、哦，这边的话就是如果我们不想要不写程式的情况下，要做简单的统计分析的话，那其实是可以利用什么，先抓到它的区的讯息。哦、然后呢再去利用枢纽分析表把那个资料给统计出来，然后再利用枢纽分析图把图画出来，也就完成了齁、哦。
啊，甚至啦，如果出一个题目，假设我想要知道到底台北市哪一条道路上面的窃盗案件最多，住宅的窃盗哦，哦，啊，其实也是一样，不过前提就是说关键字就是那一条路，所以呢，你如果上面没有这个栏位，那你就变成把它变出来，所以呢，理论上只有发生地址的这个栏位，所以你可以怎么样，从发生地点这个讯息有没有，可以再把它变出那个哪一条路的这个栏位，那就可以统计出结果来了。OK 哈，所以啊，大概原则上哦，你们可以回去，就是说可以试试看，到底历年来的那个治安是变好还是变不好 ？OK 哈，然后第二个是说哪一区的治安最好啊？相反哪一区的窃盗案件最少就变相对好了哦。那第三个的话哦，就是哪一条路，不过其实还有街啦，还有道，可能就是路哪一条路哈的治安最差，也可以把它找出来。那不管可以先试做看看，哎，如果你可以做得出来，那表示你应该哎就有一个基本的程度了哦。那后面的话，我们就可以再把它提升上来，也许就是如果你要把它这个资料变成就是说爬虫的方式，那应该怎么做比较简单哦？这个我想这个部分可以再思考看看哦。那这个相关的资料你们不妨哦也可以参考，那个我云端上面其实也有答案啦，其实如果你想假设要找那个答案的话，我刚刚有提到你可以从那个我们云端上面哦，其实我就已经有放了那个相关的参考。那参考的部分的话哦，就是在第一个单元，我这边找一下，那这个